朔风飘，翻水旗，动起双干。草拆进军江东，兵勇将服强。我为国望兴同师弟穷，结盟留愿得合兵策划联。施展空中土略，破敌有妙计冲，偏偏要作龙梦谋可操神玉松。我预料他勇敢。
世啊，实在全无兵装。公心计，女欲谋害我，能行平安。诸葛两谋早已预防，苦月同阿眠竟也无妨。韬光向敌阿营，借来万箭保身安。为令要将身丧，公瑾到阿才杀得我，又幸我应阿父。有两方，明知他已诈伤气，我诚心过应。已到营前，待山人进去呀。参见都督。先生到来，先生请啊坐，教啊坐。公瑾，不知大驾光临，请恕我抱病之身，未便恭迎，其位体谅吧。经闻都督身躯不适，所以特来问候啊，望都督你早服安康。先生有事了，本介的山人，山人问道说都督好样，我应求安。小将何梦醒已长，窥探敌营感冒身啊，迷啊惘，此身许过病倒都也是平常。道督众心与国事未安，上苍庇佑人啊无恙。天降灾祸，天意不可量，捐躯报国与贵吉祥。小病又何须忧伤，却恨从兵嚣张，我略解其王随兵将。咁先生快开放，可保你安康。先生爱大就永记不忘，我是忠君过来温皇伺候。先生请。
然不出山人所料啊！周郎佢诈病内里有文章，此计瞒得过别人难瞒了，以如我诈有何妨？都督你笑看新路做魔掌，我望闻问切保平安，唯是你六脉调和无病状，想必是积劳成病在心房，心病折磨神沮丧，微觅得阳之甘露并无妨，无可奈心若难求，不胜愁将。临终呼得早晚誓高扬，周公瑾诈病来夜门，诸葛喝凉，我笑他其他一着未能强得破曹兵，还以仗一成功日，他便命一次扬。先生如何呢？望你踏破开各天涯，誓将心约来寻觅，方都督啊，都督欲求心约志，只怕天涯海角两茫茫啊！先生咁岂不是冇得医？先生有得医，不过都督你嘛？如何？都督啊，我看出都督嘅病源，不若同把心药赐于掌上。都督你道如何啊？哦，如此说，先生请。都督请。我哋书写已成，可否一同观看呢？好过一同观看，而此说都督请。先生请。我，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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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周都督欲破曹兵需用火，同是英雄之见，你我韬略爆啊创呀。哎呀，我恨得孔明啊！
他有超人智慧，真令我寝食难安。自己随妖道，少女暗藏刀，真令我仰慕先生才识嘅我将了。一字虽能撩军兵，欲求全愿，且待我开放。当中十六字，包你若到便回春。倘若不灵，眼孔明，无恙愿担承罪状。稍待，药方在此，请都督一喝。大牛耳湾，欲破曹兵，须用火攻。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敲啊敲敲！方有正气一如同一有声扬之，今怒放连环船将是坟场。哎呀，我念到龙东何处有的东风，唉，我不敢颓然略丧。都督又何须气馁呀？曹操难难免似灾殃，黄通进那言，他竟上当连环船上。此平阿阳，他熟悉天文，知无东风阿降，山人自有东阿风可借。先生，你能借东风？失礼失礼，山人曾集此道啊。我令我无限惊啊，他熟习遁甲甲奇门，才智居之上。先生能呼风换雨，恭谨敬啊仰，飞上好简单。请高高高大。
害，作法助你牵旗。暂将好啊，你像东风借万分，你也想将东风借早日罢息都话唱，能做我火攻借帮你们凭你抚慰并胆寒。先生，他日破曹，你功居受。唉，一念到生灵涂炭，我便罪难当。望都督你助我成功，珍重一声弥补伤。散人告退了。先生，周郎少女藏刀何浅亮，且看我安离苦月烦恼经伤。哎呀，我把你个空命你个野党，我知道偷事狗烹，又怪周郎无量，待等你把东风借取，然后便了尽功藏，摊台下满布伏兵，谋将你夺位玉将，世随此心腹大患。大丈夫应有狠毒心啊，枪哈哈啊哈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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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我心